欢迎回到美国之音 VOA 卫视时事大家谈节目的直播现场。4月6号，位于福建漳州的古雷 PX 化工厂突然发生爆炸，这是建厂以来的第二次爆炸，造成多人受重伤。自2007年厦门民众通过散步行动反对该 PX 项目，导致该项目最后落地古雷半岛以来， PX 这一敏感的化工专业名词不断承载着中国各地民众的环保焦虑情绪。古雷 PX 厂在短短的几个月内发生了二次爆炸之后， PX 又陷入了舆论抨击的漩涡，民众及媒体再次发出了地方政府是否为了追求经济利益不顾百姓民生和健康的质疑之声。中国民众对于 PX 的恐慌情绪究竟来自何处呢？漳州的官员曾经拍着胸脯说 PX 厂不会爆炸，如今应该如何追责呢？中国的 PX 项目前景又是如何呢？那么参加这一节讨论的嘉宾仍然有坐在我们演播室的韩连朝博士，另外一位呢是我们通过 Skype 连线的研究机构世界观察研究所的中国项目经理马海滨先生。马海滨通过 Skype 从马里兰州来参加我们今天这个话题的讨论，非常欢迎二位，也欢迎各位听众还有观众朋友打电话来参加节目讨论。我们的免费热线电话号码是4001200551，4001200551。我们首先呢想请海滨来给我们介绍一下这个 PX 到底是什么，为什么所有的国人对 PX 呢是一听到 PX 谈 PX 色变，那么这个 PX 呢到底对人的身体对环境有什么样的一种影响？海滨。好的，谢谢主持人。对于 PX 可能国内就是说一般民众可能还有一点点的误解，然后从 PX 本身来看，它的学名叫对二甲苯，其实是属于一种低毒的化学物质。所谓低毒是说它的毒性比较低，它其实从它的化学成分来看，它的毒性只是略高于乙醇，也就是略高于酒精。然后在化学界测量这个毒性有一种专门的那个数据叫半数致死量，就是让一半的那个测量体死亡的那个数量，它这个半数致死量它还是低于盐的，就是说你可能让那些实验体吃盐吃死的时候，那个是这个 PX 它还不一定致死。当然这是指就是说直接大量的在短时期内那个服用 PX 的一种毒性，但它之所以也属于一种危险的化学品，是因为它主要是说它易燃，就是非常易燃那个，而且你如果在短时期内大量的那个直接接触，是对就是说皮肤有一定的那个刺激作用，对眼睛及上呼吸道都有刺激作用，可能会出现一定程度的那个急性中毒反应。如果说很极端的情况下的话，它会导致就是浓度过高的时候对中枢神经系统都有麻醉作用，然后导致你的神经系统麻醉，然后可能导致那个心肺功能暂停啊，然后出现这种情况下的一个死亡。目前那就是说在致癌性来说，目前没有科学证据表明它有那个致癌性，也没有科学证据表明它可以导致就是说孕妇怀孕的时候婴儿畸形啊，或者是男性或者女性的生殖系统 的病变。就说关于 PX 本身它基本上是这样一种化学药品。海滨，那为什么我们看到很多媒体报道说自从这个古雷半岛的PX 厂开工以来呢，就当地的很多这个海产饲养业，比如说这个鲍鱼啊，很多的这个海产业呢都受到了很大的损失，因为他们饲养的这个海产品呢不断的死亡。那如果说它没有这个毒性的话，为什么会造成这么多的海产品的死亡呢？因为我们谈的是 PX 作为一种终端产品，它是蛮受出名的，但是生产这个 PX 产品的过程是包含很复杂的那个化学反应的，然后也会产生很多其他的那个副产品，比如说苯本身是有剧毒性的，那个它的毒性比那个对二甲苯就是比 PX 本身要强得多，同时它还会产生废水、废气。如果这些副产品没有得到很有力的那个，就是说很强的那个符合环境保护条例的那个整治方案的话，如果就随便排出去，或者是整治不当被排出去，是会造成一定的那个环境影响的。好，我目前 PX 就当初漳州也好，其他地方的那个 PX 项目之所以引起一定的环境变化，我觉得很大部分可能在这方面，但是媒体无论是媒体还是就是说那个工厂本身还是当地环保部门，对这一部分都是就是说讳莫如深，就是没有透明很多的信息，这让公众猜测，这很大程度上引起一定的恐慌。那么韩博士，刚才这个马先生介绍了这
啊，对二甲苯到底人有没有影响？问题是关键症结就是在生产过程当中，可能这个有苯啊这方面这个毒性。那大家对这个事情讳莫如深。您从这件事情来看，第一次爆炸发生了啊，接下来又发生第二次爆炸，先把责任似乎是推到这个台湾商人的手上身上了，是不是？您看一看当局在这个事情上有什么地方可以值得去，应该改进。我觉得刚才这个马先生讲的都是很正确的，就是的确是这种情况。那么在这个国际上呢，一般采取两种做法，一个是这个科学，基于科学的这个原则，一个是基于这个所谓的审慎的这个原则来处理这样的一个项目立项。那么很多东西，包括这个对二甲苯，它本身可能并不致癌，但是这个研究呢，它实际上是在动物身上做的，它不致癌是对小动物而言，但对人是不是会致癌并没有一个研究，它是长期能不能致癌也没有研究。所以有的时候呢，大家就比较主张呢，说采取一个审慎的原则，不要去轻易的把它放在这个人居住密集的地方。那么还有就是刚才他谈的这个副作用，这个很多产生的那个苯啊，这些其他的这个空气啊，这个最重要的问题，我想引起恐慌的就是说，事实已经证明，那么中国在这个立项方面都是暗箱操作，信息不公开，这个监督不民主，那管理不优化，所以很多很多的这个隐患，它易燃易爆是最大的这个安全隐患，又没有严格的监督，又一个没有一个公众的这个参与，暗箱操作。我们知道这个雷州的这个项目 PS 项目本来是在厦门要落地的，结果厦门反对，厦门上街散步，对，但是现在厦门觉得松了一口气，那个时候的决策是对的，很多人反对说你们过于的这个反应过度怎么怎么样，但事实证明呢，就是说正是因为这是一个暗箱操作利益输送，这个没有一个严格的执行这个安全系数啊，这些环保的这个规定，环保的这个评估也不是公开的来进行的，来大家可以质疑的，所以说这些东西造成人们更多的这个怀疑，不知道什么事情会发生，这种种种的这个情况呢，我觉得是可能是引发，还不是他这个对二甲苯本身怎么样，这个剧毒或者是低毒，或者是不是引起癌症，主要是这个过程，这种暗箱操作不民主这种做法，我觉得引起人们的恐慌。那么刚才韩先生提到2007年这个厦门人民的这个散步那么我们这次呢也试图请这个厦门大学的赵玉芬教授，因为当年呢就是他发起的这个反 XP 项目的这个运动，而且取得了成功。那么我们试图联系他，但是一直联系不上，所以很遗憾。接下来想请海滨给我们分析一下。我们知道呢，很多媒体都报道说漳州这个古雷项目呢做了大量的规划工作，比如说呢他们把所有的居民都迁到了十多公里之外，另外呢他们有超过1公里的这个绿化带，所以做了很多他们认为是万无一失的这个规划的工作。可是为什么在不到2年的时间内会发生二次爆炸呢？刚才韩博士也说了，其实整个项目从立项批准到整个的工艺这个过程正式开始运作，这中间有很多环节，不一定说你从科学设计上你是可以，就是说有很多先进技术来保证你，但很多先进技术到最后都是变成一种人为的因素，就是说你人在管理方面的因素是其实是导致那个危险性的最重要的一个因素。而且从环保的立项来说，至少今年3月份还是4月份的时候，我看到有环保部的有那个公函说，这个项目其实还是没有通过那个环评的，也就是说它在没有通过环评的情况下，它已经上马，已经在建厂，已经成立，以及在这运作了。这个对中国就很多情况下，就是不论是重化工行业还是所有的那个有一定环境污染的风险性的行业来说，都存在这样的问题。也就是说环保部门在执法的时候，它有执法的那个限制性，它虽然可以发出公函说你没有通过环评，但这制止不了这个项目本身的那个立项和那个批准的那个认证。也就是说在那个决策和那个执法体制内部存在一个协调性的问题，就是说一定的执法部门他的那个决定是不是能够得到贯彻执行。同时也有韩博士说的这个暗箱操作的问题，其实当初厦门这个项目是需要如果能够经过长时间的论证，就是说包括那个赵玉峰院士啊，如果包括其他民众啊，如果把大家这个民众的意见都包纳进来，然后稳步的开展几个月甚至1年的长期的论证过程，大家实际辨一辨，实际看一看这个项目
具体在哪些方面会有风险性，怎么去防止这个风险性，也许可能无论是从对公众的教育来说，还是对项目本身来说，都是很有好处的。可惜当初政府就是一旦民众散播，就涉及到就成了一个政治问题了，就马上退缩了，就马上就改变决定要搬迁问题，这变成一种很恶性的循环，就是各地政府、各地的民众也觉得，就是不管什么事情，你最好是别落在我这里，然后就散播，就开始散播，然后就开始流行，然后政府就开始退缩，这完全是，其实政府本身就是在他自己在那个减损他自己的那个公信力。海滨，我们看到2007年之后呢，其实中国各地很多地方呢都举行了这个反 PX 的行动，像比如说昆明、宁波、大连，还有茂名等等地的居民，他们都集会反对这个 PX 项目。所以您觉得这次漳州的这个 PX 化工厂爆炸，是否会加剧这种全民的恐慌呢？我觉得肯定是有作用的，特别是在当今社会媒体，就是说社交媒体特别发达，就是说比如说微博、微信这种情况下，而且很多民众对这个本身的那个科学原理和工业过程并不是特别了解，然后就你这种比较耸人听闻的方便的那个就是说社交媒体传播方式的话，就非常有助于加强这种恐慌。我觉得在未来3-5年期间内，对中国新的 PX 项目的立项都会有很大程度的影响，而就这个就在这种关键时候就特别考量，就说无论是当地政府还是中央政府在处理这个事情的那个态度，我觉得还是应当尽量引入那个透明化的决策机制，然后让第三方科学团体来参加，而不只是说你就说项目生产立项方和那个当地政府你聘请的那个科学团体，你还要欢迎其他的就是说包括无论是国内的还是国际的那个有一定公信力的科学团体来参与认证，这样我呢可能会对民众的就是说一种对保证民众的一种信心，让他们觉得政府是负责的，这些工厂本身也是负责的，这样我觉得才能有助于推动这个 PX 项目本身的那个进行。你当然从工业的角度来上 ，PX 现在其实很重要的一种基础化工用品，对这个国家的那个工业基础啊和工业发展都有很强的那个推动作用，就是说是不可缺少的。就是说，如果单纯的禁止 PX 项目的立项，是对中国经济发展是有一定程度的影响的。关键就是这儿让我想起来一个马先生讲的这番话，还有刚才您提到的，就是。想起来我们在美国可以看到，美国建楼也好，或者是修建这个道路铁这个什么地铁也好，我们华盛顿要修到这个多勒斯机场这一条地铁线啊，分两期这么长的时间，为什么要花这么长时间呢？就是因为中间要做论证，还要有开公听会，影响到这个沿线的居民，这个公民呢在当中呢这个项目的进行当中起到了很大这样一个作用，那就是说你这个立方呢是不可以为所欲为的，政府更不能在中间起到什么样的这个收取好处这样一个作用。那么就谈到这还是这样一个法治还有这样一个规则这方面的问题，那韩先生您谈一下，您看一下中国现在就这个 PX 这个厂是不是给大家形成这样一个启示，带来这样一个启示，那么接下来呢您看看会不会有什么样子的这样一个变化发生？我觉得呢，这个刚才马先谈到，就是中国未来几年可能这个 PX 立项可能会受到影响，但我另外一方面，我觉得呢，这个中国这个需求啊，的确是很大。那么这个涉及到很多利益，就是说你看这个古雷这个项目投产是投资大概是100多亿，那么一年的产值，投产之后一年产值可以到800亿，这个利益太大了。中国这个需求呢也非常大，这个 PTA 和PET 的这个生产都是快要到5000万吨，那么它就这个对 PX 的需求非常非常之大，那么过去基本上是靠一半以上的，目前一半以上的都是需要进口来解决，在这种情况下这个利益会驱使他们会进一步的想方设法的要立项，那么这样的做法呢就是说立项如果怎么能够防止民众的这个反弹，从工艺上来讲这个是没有什么太多问题，它本身也没有太多问题，关键就是说在这个执行操作还有这些环保评估这个监督是不是能够严格的监督，这个我觉得可能中国需要进一步的要进行这个反省，找到一个正确的办法。我们知道在美国在日本韩国新加坡
很多的这个 PX 厂都离居民区很近的，不是那么还没有比古雷还要近得多。那么它因为有非常严格的这些一套立项措施、监管措施、民主决策的这个措施，那基本上呢，而且你像在日本，很多这些工厂，它跟当地居民有很多互动，让人家知道你到那儿去根本闻不到有这些苯的这些化学的这个原料，就是很正常的一个那个。那么多年来没有发生事故，事故发生，哪个工厂都有可能发生事故，再严格的工厂都有发生事故。那么这个事故是怎么样发生的？怎么样能够把它降到最大最低的这个值？这个是需要一个很好很严格的监管机构，那么在建厂的时候，在这个运作的时候，都要有严格的监管，要民众来参与，才能够解决这个基本的问题。我觉得有一个网民呢，他说的特别好，他说其实现在在中国，除了 PX 厂以外，还有很多化工厂包围着我们的生活区。他说其实可能呢，最重要的不在于距离，而在于这个质量，就是这个项目的质量本身。是这样的。其实我们现在想到这个日本的那个海啸，对这个核电厂啊造成的损害，对居民还有环境造成影响。你刚才你也谈到这个，不是说所有的这没有一个项目是完全安全的，是主要是一个管理方面的。主要管理方面，建造的时候这个质量把关，因为我听说呢，古雷在建造的时候呢，这个台湾的商人呢，这个也有一些个偷工减料的过程。那么其实像这样的这个偷工减料的东西啊，在中国这些项目里头非常非常之多。我过去在跟核工业部有过打过一些个交道，那么在我们知道秦山电站，中国建造的这个第一座秦山电站，就是因为大亚湾的这个核电站的建造，把很多的比较高质的原材料调到那边去了，这边的原材料就是比较低劣，那么这个时候很多像这样类似的隐患，因为它靠近南京，你想如果是一旦发生事故的话，那么那个车迁人口搬迁，这基本上就说很难很难进行，像这样的安全隐患，中国实在是太多了。是的啊，我们现在有一位河北的郭先生打来电话，我们听一下郭先生对这个问题有什么的看法。郭先生你好。啊，你好。你好。那个我问一下，就是问一下那个年轻一点的那个的专家，就是这个 PX 项目是不是只能设在还这个核电站只能设在海滨城市？另外，我再说一下。就是因为中国这是一个大政府小社会，这个金钱呢高度的集中在这个所谓政府的这个手里头，所有的立项，所有的花销，都是跟那个严重的不实，中间的好些个暗箱操作腐败的行为。你像那个 PX 项目，如果他不偷工减料的情况下，他怎么能提前收过关？他的效率那个腐败的官员呢？这是个腐败啊！对。那我还没说完，你让我再说两句，就是像他这个 PX 项目，如果设在河北，什么事儿都没有，因为他这个里边的污染太严重了。嗨，我就说这些个吧。好，谢谢河北的郭先生，请海滨来回应一下好吗？这郭先生，如果我没有听错的话，他问的问题是为什么这个 PX 项目要设在海滨海滨城市？是有这样的要求？其实是没有这样的要求，它其实更多的要求是要和那个重石油化工炼化行业接在一起，这样有助于那个它的经济效应，因为它本身这个对二甲苯是要从那个重石油的那个化工产品中提取的，所以是和那些东西是在一起的话，它会对它的整个工业效率啊，然后减少成本啊，就有助于一种联动的效应，而那些产品的话，很多是在港口附近，因为有助于那个远程的那个运输啊之类的。但是如果你这个本身这个大型的石油炼化基地是设在内地的话，我觉得把那个对二甲苯或者 PX 的厂设在同时设在旁边是没有问题的。所以说从这个工业设计的角度来说，是没有一定要设计在海港这样一种要求的。海滨，我们知道美国呢也是一个生产 PX 的大国，那么接下来呢，请您给我们介绍一下，就是这个 PX 呢在美国是怎么生产的，它有什么样的要求？另外呢，它中国呢能从美国的这个经验中学习到什么？其实中国该学的经验其实都已经知道了，就是说从科学原理和工业制造过程来说，然后从技术上来说，中国和美国没有什么差别，因为这个 PX 的生产技术是已经成熟几十年了，而且也没有特别说高精端的一种新的技术在进行，大家使用的还是比较传统的两三个基本的方法，而且这些中国都是早就掌握了的。就像韩博士说的，其实重要的差别主要是在于这个整个立项批准过程中和在
的这个工厂实际运行过程中的监管和管理、这方面的差别。就是说具体到人的话，每个人有具体的那个，就是说一种责任意识，是不是真正的在执行这个每一个关口，是不是在都在把关。比如说这个古雷这个项目，目前透露的信息，工程师又说啊，主要是因为材料问题。但为这个这材料问题，在当初立项过程中，在建设的过程中，没有提出这样的异议呢？没有当初就否定呢？就说具体哪些人该负什么样的责任？我们在中国很多时候除了暗箱之外，都是一种就是说难得糊涂的状态，就是没有一个人是可以就是说具体清楚的负责。就像这个古雷这个事件，目前好像是那个国家安监局也高官也出来发话了，说是要从严从重的处罚。但你从这个新闻通稿的发的情况来看，也是很多套话，就是很多四个字，很多排比句式的运行，就是很常见的现象，但你很难从中看到一些具体的实用的，就是说针对这次状况有什么需要得到能够实际有效执行的那个政策，而什么能够让民众就是说具体放心的，这种还是空话套话比较多。我觉得从个体的那个就是说每个人的责任，到整个国家决策程度上，都存在一定的就是说都存在很多的可以改进的余地。好，希望这次事件是个教训吧。好，我们还有一分钟时间，韩先生，我想问一下，结合这个事情呢，我们看可以看到这个习近平一直在反贪打虎，那么具体到这个事情上来看，这个后边可能也有一些黑幕，有一些利益方面的东西。绝对绝对啊、我们看这个中国当局呢，花很多金钱和精力，大量时间和精力去对付一些艺人，是包括这个呼吁女权的这几名女子。那么对于这种其实可以通过民间参与、民众参与，很好得到解决的这样一个事情，反而是做得非常不好。你怎么样看？我觉得它还是一个故事的这个思维，解决不了这个体制问题，因为我们知道都是一把手负责制，要搞政绩，要搞 GDP， 发展是硬道理这样的一些做法，它忽略这个安全的东西。我觉得实质上还是要政治体制啊，要做相应的调整。那么在决策上呢，有个民主，有人民公民的参与，那么可以避免很多安全的隐患。好，海滨，我们最后还有一点时间啊，想请您给我们介绍一下。刚才呢，我们在讨论中，您和韩博士呢都分别提到说，这个 PS 项目呢，其实这个 PS 的相关的这个产品呢，在中国呢有巨大的这个需求。那么今后呢，很有可能这种项目会越来越多。那么您觉得就是中国政府对于这样的这种大型的这种化工项目，到底是持什么样一种态度呢？我觉得政府的角度应该是还是比较大力支持的，而且从中央的角度来说，他肯定是希望安全隐患越少越好。但是在具体执行方面，特别是地方政府，他有时候可能就是说基于求成的心理，刚才韩博士也说了，他有这个政绩的心理就是说这一任的领导必须在我任内建成，这可以算我的政绩。如果说经过很长时间认证很安全的建成了，那可能是属于我下一任的政绩，算不到我头上了。我觉得这一点心理必须要消除，而且从这个就是说政府内部体制考察官的情况下，我们时间到了，只能让您谈到这里。我们关于这个漳州 PS 化工厂爆炸的项目呢，就只能谈到这里。非常感谢哈德逊研究所的客座研究员韩连朝博士和华盛顿研究机构世界观察研究所的中国项目经理马海滨先生参加这个话题的讨论。好，以上就是今天的 VOA 卫视时事大家谈的全部内容，感谢您收看。